我在网络上看到很多人在讲说什么 ALC 轻瓷砖不隔音啊，效果很差啊，叫大家不要安装，这是真的吗？这个是对 ALC 很大的误解。就像我手中的我的 ALC 的内部的气孔，大家以为这个气孔它是会穿透的，其实这个气孔是封闭式的气孔，它可以达到吸音跟隔音的功能。我们国宇建材有去朝阳科大这边做一系列隔音的测试，10公分来讲，我们的隔音可以达到45分贝。厚度越厚，来到15公分的时候，它可以达到52分贝的效果，代表我们在谈话中的60-70分贝，它是有效的阻隔到。针对电影院或者是饭店的高隔音的需求，还有一系列的隔音的墙体可以供选择。我只要17.3公分的墙体，我可以达到63分贝的效果，这个是算顶标的规格。如果对于我们国宇 ALC 轻瓷砖或轻瓷铅板有任何的问题，可以欢迎底下留言。